其实刚才都是装出来的辣，现在是真的有点辣。为什么越吃越辣呢 ？Hello， 朋友们，这里是小龙。前两天呢，不是吃了一个重庆火锅嘛？现在想想还是有点不过瘾，主要是辣的不过瘾。于是我疯狂寻找，直到我看见了这张照片。这是一家开在晋粤的火锅店。那么我们现在一起去尝一下他们家火锅的味道价格怎么样吧 ？Let's go！ 啊，这是个称重式的火锅。你好，咱们家火锅辣吗？今天晚上给我来一个辣爆世界的辣度，自己拿锅是吧？虽然很不清楚，但是明码标价，朋友们。手擀面咱就不要了，来点面条的。好。这个是细汤还是毛衣？接个汤啊。这个是茶水汤吗？闻着确实像茶，很厚重的那个牛油的香味。别管了，下去就是都是肉。这个牛油的香味实在是太棒了。粉丝先吃。这一口肉下去太舒服了，但确实也不辣呀。好吃是好吃，但是不辣，有点麻。辣吗？辣。啊？下面条子，朋友们，让朋友们吃面条子。发现有点不对劲了。为什么越吃越辣呢？牛肉滑，不辣，一点不辣。这是什么辣椒？来个冒油的烤鸭。得亏一开始没有点爆辣，哦，好吓人。DIY 一下还可以做成冒烤鸭。其实刚才都是装出来的辣，现在是真的有点辣。吃肉。这个锅底一开始吃的时候真的感觉不到辣，但是越吃到后面越辣。感觉好像在里面打你嘴一样。虾滑吃过，这可是牛滑。它跟那个虾滑的口感很像，还不是肉丸的那种感觉。有点姜末，跟虾滑没有太大的区别，有点吃不动了，朋友们。但是如果是冒烤鸭的话，还可以吃一点。各位朋友们，我缓了一下，今天呢就不说是很开心的一顿，今天是被辣懵的一顿。他们家呢就有点像一个火锅超市那样，所有的肉卷呐、菜品啊、虾滑啦等等各种各样的东西都是需要你自己去夹的，你喜欢吃什么你就夹什么，甚至呢连铁锅你都可以自己来挑选。今天的属实是给我的吃辣生涯上又增添了浓墨重彩的一笔啊，特别够劲。OK， 那么感谢大家对小龙的喜欢，我们下一顿再见吧，拜拜。